5年来，我们在过程中如何经历，神的确给我们有许多的恩典和祝福。有许多这个交往的过程，是经历基督做我们里面的实际。想在这过程中跟大家分享一点我们的蒙恩。我是在大一的时候成为基督徒的，然后大3的时候开始住姊妹之家，我就很享受教会生活，还有弟兄姊妹的爱。然后那时候我就觉得常常都被主耶稣所充满。然后记得有一次第一次申言的时候，我就非常的摸着，就是圣经上面一句话，所以在集中主日的时候，我就站起来分享。然后呢，我就反正就很开心的，就是滔滔不绝的就一直讲。然后讲完之后坐下来之后，就发现大家都一脸狐疑的表情看着我。然后我就发现原来我讲的大家都听不懂。然后这时候呢，就有一位弟兄站起来，然后他就说我很摸着我姊妹的分享，然后呢就把我刚刚讲的东西再讲一遍。然后我那时候就想有2个想法，第一个呢就觉得哇这个弟兄真好，愿意出手相救。对，那另外一边又觉得说，其实我们都是分享同样的经节，同样的内容。可是呢，我们2个怎么会水准差这么多？所以我那时候对弟兄的第一个印象就是觉得弟兄很厉害。然后因为在会所里面的时候，他其实不太跟姊妹们讲话的，所以那时候一直觉得这弟兄就是有一种神圣不可侵犯的感觉。我对这个苏婷的第一个印象，也是在他申言的时候。我记得有一次这个学生们环岛，当时好像大家都很累，所以没有人要讲话。这时候就有位姊妹站起来，那时候我并不认识她，连她什么意思都不知道，然后就开始分享。我本来想说这姊妹应该是预备充足了，非常的勇敢，要供应生命。结果听一听觉得，好像内容也还好，很快就坐下来。但是当时我就觉得，很珍赏这位姊妹有个新鲜的灵，有一个这个在主面前非常的真实，她有想就给她一个站起来和大家交通。后来有一次我们在一个大会的展览里面，然后那一次呢，弟兄就要在这展览里担任指挥。然后我刚开始第一个想法就是说，能者多劳，所以呢，弟兄会音乐当指挥就是理所当然的，这很符合我对他的看法这样子。然后我们就开始排演，然后这个也蛮有规模的，就需要弟兄就常常带着我们，有许多的调整，有许多的改正。等到我们呢到最后几次的时候，真的他要开始指挥大家的时候，然后才发现原来他并不会指挥。然后那时候就觉得原来他不会指挥，他为什么要当指挥这样？然后他就在大家面前非常的尴尬的，就是开始学如何指挥。可是我就觉得那时候就觉得很珍赏这位弟兄，原来他并不是像我想的那样，好像因为什么都会，所以他就都能服侍。反正就是他很愿意把自己摆出来，虽然很会，但是他也还是愿意服侍。然后慢慢在这个教会生活中，刚刚不知道主办们的见证内容，可能被铺路蛮多的，因为我们都在持有会所，然后姊妹也非常的积极投入教会生活，我们有非常多的机会一起的配搭服侍，其实几乎所有行动都是一起配搭。那慢慢对这位姊妹就有认识。我记得有一次我们一同在准备一个毕业生的聚会，那天弄到非常的晚，大家也都很累了。我看差不多了，我就说，是不是有人可以去帮忙打扫一下，我们要准备睡觉了。好像当时已经12点还1点钟左右。这时候就有一个姊妹拿个扫把跟畚斗进来，然后很这个说很凶的说，外面我全部都扫完了，剩下的都是你的东西，让我是吓了一跳。但是我觉得，也非常珍赏这个姊妹，她真是非常的真实。而且这个事实上有时候她动作不像大家讲那么慢，那我当时就对这个姊妹开始有一点好感，当然没有想太多，就是把她打到了。就像刚刚梅姐分享的，然后我们开始配搭之后，后来有一次大4，我们就去美国参加训练，然后回来之后呢，其实就一直蛮受困扰的。就是会觉得说，好像弟兄很对我有好感，然后我自己好像也不知道自己的心情到底是怎样。可是里面呢，就会觉得说有一个感觉需要找姊妹交通。然后那一次我就找姊妹姐交通。然后其实主呢就借着姊妹向我说话，还要我呢好好的预备自己，
然后为这件事情好好的祷告。所以虽然那段时间在这个暑假中有很多的行动，但是我里面就一直记着这一件事情。我想到呢，就为这件事情祷告，就再把它跟主耶稣讲。但其实，在祷告里面的时候，也遇到一个瓶颈。其实我不知道到底要怎么祷告，我就不知道怎么样子，真的好像真的可以放下这件事情。但是那时候刚好在起初特会，那个大4的暑假的起初特会，说到有一个这个奉献的水流，说到我们基督徒就是要把自己奉献给主。然后那有一句话就说我们奉献呢，不是奉献我们无关紧要的东西，真实的奉献呢是我们自己里面会有感觉的。然后我听到这句话的时候，我就清楚主要我奉献的是什么。那时候也当下就跟主耶稣祷告，主啊，你来为弟兄预备一个最好的姊妹，然后也为我预备一个最好的弟兄，愿意把这个婚姻的事情交给你。然后那时候里面才觉得，好像里面这段时间的挣扎，还有一些想要起伏的心情，才会慢慢的放下，然后才可以开始一同的配搭，然后能够。才经历说什么叫做在祷告中把这件事情交托给神。同时，因为会所有很多福音的行动，所以我其实都在忙福音的行动。我记得有一次，这个在下午个人祷告的时候，我是为了这些行动弟兄们祷告。当时里面觉得很累，但很特别，当我祷告，这个里面就出现一句圣经的话，就是这个神对这个大卫说的，他说。你要为我建造殿宇，那我就要为你建立家室。当时我想到这句话，我觉得可能是我想错了，因为我觉得我当时太累了，只是想休息一下，所以没有太在意。简单祷告完就下去1楼和黄正义弟兄有实况交通，事情很快谈完了，然后我就开始用电脑处理一些事情。我就发现很特别，当时黄弟兄没有立刻走，过了几分钟，黄弟兄就又开口了。然后就问我说：“新锐啊，他就开始提这个有一位姊妹，询问一些事情，问我有没有这个考量。那当时其实我里面是蛮惊讶的，因为我刚刚祷告完，当然朋友一开始事实上是问我，对于婚姻的事有什么考量？我也跟弟兄分享，因为事实上我从小这个对这件事就有点感觉，然后就会常常呢受提醒要奉献给主，所以我觉得我对婚姻没有其他的选择，就是奉献给神。我愿意是主来起头的。然后后来黄弟兄就提了这个淑妮姊妹的名字，那我也跟黄弟兄说，其实我刚刚才为他祷告。那所以事实上，很快的我们就开始交通，大概交通的开始，我非常宝贝弟兄姊妹，的确这个服事里面给我们有很多的榜样，弟兄提醒我们需要做这个终身的活力同伴，是从结婚之后开始。是从我们开始交往的时候就应该开始操练。开头的时候我们就约定，每周有2到3天一同的环岛，一同的读经，一同的祷告导读，也为了彼此的家人、学业祷告。我觉得过程中非常的享受与姊妹的祷告。外面好像我跟他发现越来越多的不同，但是越祷告就觉得我们每次祷告就能够真实的调和在一起，每次的祷告都能够安慰对方的祷告，能够很真实的将这个负担推加上去。我也很享受我们那段时间环岛的时候。其实那时候我们也刚好一直在经历这样的推甄研究所的时候，然后还有在研究所里面要一起的找老师，然后要写论文。然后我记得我们那时候我在硕2下的时候，在论文上面就遇到了很大的瓶颈，就是因为我后来发现，数据就是自己的论文的数据好像弄错了。然后那时候就觉得非常的沮丧，因为我们已经开始为着我们之后可以去训练祷告，可是突然发现论文的错误，让我觉得好像不知道到底能不能够如期的毕业。但是我们在每次的祷告里，每次我们环岛里面的时候，其实主都会向我们说话，然后我们都会把我们环岛的内容再带到我们对未来的祷告里面。每次祷告完里面都会有一个把握，知道说我们已经把这件事情奉献给主了，我们就不需要为的是这件事情是不是这样的紧握在自己的手里面，也不用为这件事那么的担心。
觉得那时候的晚祷，在研究所里面的时候，在研究所那段时间，就是借着教会生活，借着有同伴，还有和弟兄一同的晚祷，然后我觉得能够常常的喜乐，虽然在压力里面，但是却可以常常喜乐。对。然后我们开了之后，我们就进到训练了。其实我们虽然说在研究所的时候一直会训练祷告，但其实进到训练中的时候还是有很大的冲击。我觉得我还是很不适应，然后相较之下呢，弟兄却非常的适应，所以我就常常非常的生气，然后常常会打电话跟弟兄吵架这样子。但是我觉得那时候很经历弟兄的鼓励。其实有的时候我都会很希望能够他听我交通，然后就很希望可以跟他讲话。然后弟兄就常常会牺牲他洗澡的时间来听我交通，然后陪我祷告。然后在我有时候申言的时候，我就可能申言完的时候觉得很挫败，可是弟兄都会传简讯来跟我说：“哎，你讲的不错哦，我很得什么什么哪一句话的供应。”或者甚至我们在海外开展的时候，其实像刚刚姊妹分享的，就是我们常常在海外开展，我有突破的时候，我跟弟兄讲，他都会比我还要激动，比我还要兴奋。然后我就会觉得，其实在这个过程里面，弟兄就一直的在鼓励我，能够一直的走上去。在训练里面，主耶稣也一直的扩大我们。我在乡镇跟海外开展的时候，其实去的时候非常的害怕，一个是那个是很未知的，不知道会去哪里，不知道会遇到什么人。然后我也觉得没有弟兄在旁边很可怕。可是我觉得在祷告里主都一直跟我说要随他往前，就不要害怕，因为主耶稣是一直往前的。然后当我每次祷告的时候，里面都会有一个平安。我觉得后来真的经历主耶稣的恩典是够用的，因为我们在乡镇跟海外开展，虽然刚开始去的时候还会有挣扎，可是到后面的时候反而是不想回来。反而常常呢是我觉得身旁的同伴真的是很宝贝，我很享受跟他们在一起开展、一起过生活的时间。所以到后面甚至觉得说，其实不用回来也没有关系。但是有时候觉得我们在电话里面的交通，更让我们能够同心合意。我觉得主在这个过程里面一直做我的恩典，一直的扶持我们。在训练中，我很宝贝苏婷一起的参加。因为好像一面到外面，我比较适应，但是每一次我觉得训练对我来说一个很蒙的点，就是因为要跟姊妹交通。我觉得就像刚刚弟兄姊妹讲的，学习如何能够顾到人的感觉，许多是这个跟他通完电话，发觉原来自己还是很不会帮助人，原来完全不知道怎么样体谅他的感觉。但是当我这样跟主祷告的时候，主也在里面常常的光照我。让我看见，事实上，我们对神常常也是这样。很多时候，我们也不懂主在想什么。很多时候，我们也听不进去主说的话。但我就一再的摸索，主是何等的爱我们，他是一直的等在那里。回想这里过5年，我们交往交通，也在教会里面配搭的经历，我们就想到在圣经里面有一段的话是非常相似的。其实我们列在了今天单章的最后面，就是在圣经里面讲到了，这位神创造我们的神，事实上是爱人的神，但是他对人的爱很特别，他对人的爱像是男子追求女子的爱。圣经说他像那个所罗门王，非常的神圣高贵，但是有一天却爱上了一个女子。这个女子在诗歌形容她是一个乡村的女子，好像地位上不匹配。好像很多时候，就是当他来追求的时候，我们的感觉是像这个女子的感觉。不要看我，因为我是黑的，日头把我晒黑了。在交通的过程，我们也一再觉得，很多时候我们的确是很软弱的，是很不配的。但是神既然说他爱我们，他说：“看到我的佳偶，你是美丽的，你是美丽的，你的颜好像鸽子。”我觉得越交通就越体恤，原来基督是以这样的爱来爱了我们。他不看我们消极的光景，他却说我们原来在他眼中是美丽的，并且他把我们带进他的筵宴所，以爱为旗在我们上面。
在教会中，我们享受了他许多丰盛的爱，这个爱也保守了我们能够彼此相爱，非常的宝贝，有这位爱我们的主。当这位神来爱我们的时候，我们享受与他之间爱的关系。但是这位神是一直往前的，我们在训练里面就很经历，这位神需要带我们往前。也许我们享受教会生活，但是我们也需要答应他的呼召。主在雅歌3章1节就说，加尔我就说，我夜夜在床上寻找我心爱的，我寻找他却寻不着。我看见这位神呢，他往前，但是有的时候我们会内顾自己，而没有办法跟上他，没有办法跟着他往前。但是这位神，他没有因为这样子就把加尔撇弃，他反而呢是愿意等待他。在那5节的时候说，不要惊动，不要叫醒我所爱的，等他自己情愿。那这位神呢，他是一直愿意的等待我们，无论我们是不是跟得上他的脚步，他都是愿意等待，直到我们的自己情愿。所以在过程我们最摸索的一件事，到底神如何爱我们呢？他的爱有一个很宝贝的点，就是他等我们。比如说和食品交通，也发现，以前一个人很方便啊，自由自在，爱往哪里去就往哪里去。但是开始跟姊妹交通，就发觉，我们需要顾到对方，在经济上需要一同的往前。很多时候我发觉我是没有这个耐心等的，但是当我回到主面前，就很蒙光照，神是最有耐心的那一位，他从不催促我们，他说不要叫醒，不要惊动，等他自己情愿。最终是我们一步一步能够乐意的跟随他往前。那事实上，圣经就说，当神创造我们的时候，他就说那人独居不好。事实上，神在说他自己，他也想要得着一个配偶，成为这个我们的帮助者。那在以弗所书也说到，我想我们一会儿来读吧。人要离开父母，与妻子联合，2人成为一体。但我是指着基督与教会说的。这次聚会，我们选的第一首诗歌《神圣罗麦史》，原因主要就是我们觉得虽然是我们2个结婚，那我们能够见证这是一个神圣的罗麦史，愿意见证是神爱了我们，他追求我们这个乡村女子。事实上就是他的召会。但他追求到底为了什么呢？我和宝贝刚刚诗歌第1节说，还是为了他永远的心意。他永远的心意是什么呢？我们选了第2首的诗歌，想说唱给大家听。许飞，神永远。我觉得我们和神也要一样，我们原本是堕落的罪人，但是神以他的爱来变化我们，知道要使我们在生命性情能够完全与他相配。也在圣经以弗所书也说到一段话，我想邀请大家愿意的一同来读第8节的圣经。基督爱教会，为教会舍了自己，好圣化教会，借着化众之水的洗涤，洁净教会，他好献给自己，做荣耀的教会，没有斑点、皱纹或任何这类的病，好使他成为圣洁，没有瑕疵。我们要宝贝神爱我们，不要使我们成为圣洁、没有瑕疵的。最后，我们的见证也想要送给我们的同学。
部的同学、我们的家人，还有许多的亲戚朋友。如果你们愿意的话，想邀请你们一同的站起来，我们想送你们一首诗歌。好，请邀请我们以后的同学、家人，还有亲戚朋友，愿意的都可以站起来。是第三首。第三首的诗歌，愿意的我们想送给